老公，今天终于可以正式这样称呼你。一转眼，我们已经在一起六年了。谢谢你一直比我自己还要爱我。谢谢你一直都在我身边陪伴着我。谢谢你选择了我当你的终身伴侣。谢谢你完整了我的人生。从我第一次见到你的那一刻，我就认定你是我想要分享生活的人。我保证永远爱你。从我第一次见到你的那一刻，我就认定你是我想要分享生活的人。你的美丽和你的任性和思想激励我成为我最优秀的人。我保证永远爱你。尊重你，忠于你，与你分享生命。今天，你成为我的妻子，无论好还是不好，贫穷还是富有，疾病跟健康，我都和你在一起。老公，今天终于可以正式的称呼你。一转眼我们在一起六年了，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我的笑容是因为有了你。这六年以来，我们一起经历了风风雨雨，脑海里都是我们满满的回忆。我很感恩上天让我遇见了你，遇见了你是我人生中最美好的事情。谢谢你一直以来对我的百般宠爱，谢谢你包容我的坏脾气，谢谢你一直比我自己还爱我，谢谢你一直都在我身边陪伴着我，谢谢你选择了我当你的终身伴侣，谢谢你完整了我的人生。无论未来是好还是坏的，是艰难的还是安乐的，我都会陪你一起度过。无论未来准备迎接什么生活，我都会一直守护在你身边。只要你不离，我便不弃。未来路上有我有你，一起成长，一起幸福，一起变老。Yes, I do and love you forever.Gentlemen, all the family members and all the hotel guests ready.
I'm Andy Dalmas, I'm the Rubisma for this solemnization. I would like to announce that the fact of today, 11 November 2018, now the former chapter wife is Chia Xiu Chen, now officially can be defined as husband and wife by law. So, congratulations.